香港超级足球联赛踢到尾二呢轮，呢晚喺将军澳运动场，由南华主场迎战南山嘅杰志。少林寺阵中多位球员因伤缺阵，面对残阵南华，杰志果然喺23分钟就攻破曾文辉嘅十指关，由林恩许嘅一球地波为杰志先开纪录。虽然南华今场人脚唔齐，但杰志身受嘅争标压力亦唔轻。赛前落后榜首东方龙狮四分嘅杰志，如果今场冇分落袋，就提早宣布无缘锦标。但过多七分钟，杰志就可以放心啦。由林恩许开出角球，门前嘅艾利奥嚟个插水式头槌送个波入网，难度相当高。呢球系艾利奥今季第一个入球，嚟到季尾终于开斋。杰志领先两球完上半场，更衣室出翻嚟，南华喺64分钟嘅攻门吓到杰志个心都离一离。麦高派路域喺接近中场位置大胆起脚劲射，好彩黄振鹏亦早有防备。为咗稳攞三分，杰志喺下半场后段攻入第三球，林志坚嘅传送远处位置有新组头槌顶入。已经连续七场联赛有波入嘅佢，攻入自己第18个联赛入球，向场边摄影机镜头大派心心。三个入波足以奠定赛果，杰志成功以3-0力挫少林寺，继续排喺联赛榜次席。只系落后一分嘅杰志，将会喺5月6号作客榜首东方龙狮。乐视体育余丽君报道。